督里面，我们一起领受属灵的福分。在基督里面，我们一起来领受属灵的福分。请坐，我们一起来领受神的福分。特别是今天的这一篇诗篇55篇，这一篇是什么呢？这一篇就是我们刚刚读的这个金句。如果你现在觉得很沉重，如果你现在觉得很想逃，你这时候很想甩掉那个你不想要的重担，这个时候就是今天，就是这篇诗篇。还有如果你很想逃你这时候觉得我插翅都难飞，哎呀，很想逃，这一篇诗篇带领我们逃跑吗？不，带领我们逃进神的应许，逃进神给我们的信心，以致我们可以穿越那个困难，更上一层哦。我们一起来读55篇。那么音乐牧师要来先邀请大家来看这篇的这个背景。这篇呢，据说是大卫所写的。他的什么时候呢？我们去年有读过这个撒母耳记上。这个以色列有第一个王，然后扫罗王之后他做的真的是神很生气也离开，神的灵也离开他，于是就膏抹了一个年轻的少年的，叫做大卫，记得吗？可是这位上帝很妙这个扫罗王还在位上面，竟然就已经膏立的谁？大卫。那么这个一膏立以后，这个怎么会这样的事情发生呢？因为这个扫罗一看到还有新的王，他心中怎样？哇，很气啊！记得那个很重要的那个战役，记得吗？跟大的歌利亚，记得吗？哇，那一次战役以后这个小大卫这个击败了这个歌利亚之后，好事是不是从此以后就发生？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，从此就步步高升吗？正好相反，对不对？因为有一首歌起来唱，扫罗杀死，大卫杀死，都这个卖啦，卖底家啦。从此以后，扫罗就这样追杀他，对不对？追杀他。亲爱的大家，这位神所膏立的王，从撒母耳记上15章、16章就开始膏立，到最后。上结束之后，他都还没有当王一路只是被追杀是吗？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如果我们现在正觉得很辛苦，神不是应许给我吗？神不是拣选我吗？神不是在一个位份上给我一个印记吗？何以现在还没到，而我一直都还很苦？何以我的日子还是在长长的黑夜里呢？一直都在唱一首歌，那一首歌叫做什么？天总是会光啦。有唱这首歌吗？有唱还阿们。如果你不是唱这首歌，你还在黑夜里苦苦的，那么音乐牧师要说，我们跟着大卫来学吧。我喜欢大卫，就是因为在他的一生当中，他没有什么神迹奇事他没有什么说一祷告哇马上没有。神都是跟他一起努力，跟你我一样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跟你我一样可以度过那个难关，靠着主让我们能够得胜，这就是神迹奇事，阿们吗？大卫都经历这些，那我们呢？神如果爱我们，他更要我们经历这一些。今天的经文就来到，已经撒母耳记下，他已经做王了以后呢，就犯了那个罪。对吗？看到人家洗澡，美女洗澡，这还不是性骚而已，更进一步还性侵，对吧？得罪了神，以后他整个家庭都乱了，特别是他跟孩子之间，他的孩子押沙龙按这个很冲突，有伦理的关系，甚至于我们看到他跟这个看到美女洗澡，这一位叫做什么？谁的妻子？谁的妻子？乌利亚的妻子，她叫做什么名字？什么吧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今天背叛他的就跟他的亲人有关，
本来跟他一起作战的，本来是他的这个军谋参谋啊，但背叛他。今天的经文就要说，原来跟他一起努力的，原来是他跟他一起敬拜的，但却背叛他。他发现亲子之间，儿子背逆他，亲信当中背叛他，苦啊苦啊苦啊！如果你跟他一样苦，我们就今天来读这个经文，而且跟他一起来甩掉这些，因为经文说把重担卸给神的原文的意思就是甩锅啦，甩给神啦，不是甩到不是我不负责任，而是我甩给神，神带领我们在十字架，我们重新能够得力。所以这个经文的这个可以说这个诗篇就是透过这样子他所经历的，我们一起来哦。那刚才音乐牧师讲的是这个50篇的1到15节是各种的这些情况，那么今天16节开始就是他的祷告。好，来，我们一起啊，音乐牧师来读双处啊，我们请我们的同工如果可以来带领大家一起来读单数节。但是我要向上帝求帮助，上主一定会拯救我。无论早晨、中午、晚上，向他悲叹申诉，一定会垂听。我在战斗中面临大敌，他要带领我从战场上平安归来。从太古掌权的上帝一定会听我，挫败他们，因为他们不肯改变，不敬畏上帝。我从前的同伴攻击他的朋友，他违背了自己的诺言。他的嘴唇比奶油还要滑，心里却充满仇恨。他的言语比油还要柔润，其实正像一把出鞘的利剑。我把重担卸给上主，他一定扶持你，他绝不让一人失败。但上帝啊，你要把凶徒推入死坑，你要使骗子夭折。至于我，我要一心信靠你。至于我，我要一心信靠你。我们能够信靠，是因为我们相信上帝。这位上帝比我们还懂我们。这位上帝知道我们过去、现在，更知道我们的未来。他知道什么时刻、什么方式、什么结果对我们这个人的生命是有帮助。所以，即便我们现在觉得压力没有什么，没有什么不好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如果豆芽菜你不用东西去压那个豆子，那个豆芽菜长得就不漂亮，对吧？所以压力不是坏事，但是坏事是这个压力如果是恶性的，那么就是让你睡不着，让你甚至自我否认，让你觉得说，我这个整个人都慌了。那这个压力就是我们要来检视。今天的经文里面就是我们看到大卫他现在处于非常高的压力。那么什么叫做压力呢？其实这是从物理学上所来领受的，在解释人的压力。其实，在分母呢，就是我有没有这个功能来应付分子生活上的负载，而这生活上的负载可能是有一些事件，让你时间上，让你的资源上面，或让你的体力，或让你的心力啊。很多你会发现是心力负担很大，所以我们看看这个数学题就好。如果我自我的功能是1，我生活的负债是0.5，那么我这个压力就小于1，对吧？但如果我的生活负债愈来愈重，越来越重，到了2，到了3，然后我自我的功能调整的力量还是1，那么如果到了3，那么我的压力就3咯。如果生活的负债压力到了5，我的自我功能压力还是1，那么我的压力就5哦，越来越多哦。所以呀，自我功能如果没有增加的话，那么这个会越来越多事情，越来越多角色，我们就会觉得越来越重担。但如果自我功能压力，什么是自我功能？就是我对很多事情的解释，我对很多事情看法。我对有没有生命中不是我一个人在担，而是有一位比我更大的这位神，而且他是爱我的，跟我一起担的话，我这个自我功力如果加成，如果我本来只有1，
它加成我对神的看法是2，我就是乘以2。我的生活负担如果只有1，我2，哇，那我还是撑得住。甚至于我们对神的话语更多的认识，那么我的自我功能越强大，越有神的智慧，我乘倍数5、6、7，那么生活负担再大，你都能够站立得住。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压力是什么？很多人从世界各国最近才做一个报道，一个调查，当然是国外的调查。他说，怎么样是让你的生活压力很大的？所谓的危机第1名就是伴侣或亲友的过世、坐牢、家里发生大事情、生一场大病，当然还有很多啦，哈，总共15项。但是如果这个是分子大到你真的没有办法应付的时候，这个压力可能会把你给压垮了。还有啊，您知道吗？11、12、13排行里面，竟然好事也是一个压力，喜事啊、生小孩啊、升官啊，这也是压力哦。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可不要觉得这个好事亲爱，有没有人中乐透？你问过那个中第一特奖乐透，他压力有多大？超大的，所以他不想让人家知道，对不对？他如果让人家知道，他就垮了哈。现代人的第14名是什么？手机弄丢了，有吗？有人有阿妹吗？当然第6其实是你的个资被盗取哈。所以我们的这个随着时代，随着这个国家的国情不一样，感觉压力是好像有点不太一样，但是共同的前3名其实都一样的。所以我们身边的人如果有遇到这些事情，你走到哪一国都一样，你知道此时的他压力超大。那么我们要做的是什么？让这个人的分母，让这个人的底盘要厚啊。这样的底盘怎么自我功能会厚？神的话语陪伴他，为他祷告，就是让他的分母变大。即便他分子很大，但下面有主在帮助我们，那么就会怎样？能够抗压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音乐牧师做一个比喻，让我们知道，当我们分子分母，如果我的上面是我的重担，我们有看到那个人背得很重的重担在头上，如果你下盘不够稳的话，你一定会倒，风吹来就会倒，对吧？但如果我今天抗压性是大，我的分母自我功能里面不是只有我一个人，有我们的同伴与我们一起，有圣经的话语，有神的灵帮助我们，我们这个底盘会加大的。分母就是这个，我们上面即便再怎么大，再怎么大，再怎么大，我们只要下面自我功能神与我们同在，那么我们不怕风吹草动我们仍然因为神与我们同在。我们在教会双福，很多人在问我，也有牧师不断的讲，请问是什么是双福？我们教会做的就是福利跟什么福音，到底福音比较重要还是福利比较重要？这样子讲，一个人他有急难的，他需要有人来帮助，当他减少生活的负荷，因为他一时失业，或者是他灾难，刚刚有讲前3大。如果生活负担他这么大，我们教会帮助他急难救助，好，可以生活负担变小，这其实也是一时的哦。如果我下面底盘没有帮助他，给他福音，没有给他神自我功能的话，哇哦！你即便现在你给他财务整顿了，他本来这么大的头大变小了，但如果他没有自我功能变大，他马上又嘣，对吧？对吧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所以我们教会我们做的是不是只有福利？如果你有只有福利，就是一时，它顶多是加减加减。但我如果把神福音给他，它是乘数哦，它的功能本来1乘为2乘3乘5，甚至我们的主是100%的、无限的，那么他的压力再怎么大都 OK 的。所以我们知道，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我们需要神，原因在这里，在神凡事都能，意思就在这里。凡是各种情况，我都能够调整，我都有这个功能，因为主跟我们一起。
今天的经文，大卫他遇到的那么大的压力，刚刚我已经说过了，不再多说。你可以想象，亲人背逆，而他的这个同伴啊，他本来跟他一起努力的哈，竟然背叛。这么高的高压下，大卫他人生可以唱一首什么歌呢？哀歌吗？透过这样，我们今天可以更认识我们所信靠的上帝，更认识上帝所拯救的我们。我们这个人就是罪呀！一样罪就苦害百样人，对不对？哪一种罪？啊，我们的罪性呢？自私，你们不用讲阿们。自利，大家衡量之下嘛。自以为是，自以为是，觉得我都对的，要用我的标准。对，我们因着这样子，以至于今天经文的前面有描述了，在第3节描述了这个仇敌怎么恐吓他。我们没有读，我们现在来读好吗？来，一起来，请。仇敌的恐吓，恶人的逼迫，都使我烦乱不已。他们把灾难加给我，他们向我发怒，憎恨我，到一个地步，甚至于害我到让我感受到恐怖啊！死亡的恐怖抓着我，让我真的是一天到晚就害怕。这是伟大的大卫耶！合神心意的大卫，伊嘛会惊呢，而且是惊到要死。这句的意思是安尼啊？那有惊到要死不？有没有怕到要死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如果我们怕到要死，音乐牧师要说好事，就是至少你怕到要死，你知道主啊，救我。但如果我们不知道，或身边的人我们没有把主介绍给他，他不知道要喊主啊救我，那真的就麻烦大，好不好？我们将我们生命中那美好给那个怕到要死的人。我们来领受一下大卫这个心情好吗？来，我们一起来读。我心充满痛苦，死亡的恐怖击碎了我，惊惶战栗抓住了我，恐怖笼罩着我。我相信我们在读这个经文的时候，我们有被同理，我们有过这种恐怖，甚至现在就是，但我们说不出口，或我们不愿意承认。特别是在这个情况是自己的朋友反而成为我的背叛我的人。经文这样说，我们一起来读经。想不到却是你，我的同伴，我的知己，亲密的朋友，多痛啊！过去一起敬拜的，过去一起同工过的，或者是过去一起努力克服许多难处的，一起革命感情的，如今却反过来。今天就是在讲撒母耳记下15章，亚西多弗怎么样子本来是大卫的参谋，但他反过来跟着他的儿子押沙龙背叛他。曾经一起圣殿敬拜过的，哎呀，这种苦啊，像被刀刺一样，因为他们的嘴巴像奶油，比奶油还要滑，心里却充满仇恨。他的言语比油还要滑润，其实正像一把出鞘的利剑。我们有被刺到吗？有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可能被刺到，我们也可能被刺得很深，但我们的主要跟我们一起疗伤，因为我们到神的面前的时候，神要跟我们算账的。所以诗人也常常告诉我们，深渊在神啊，好不好？我们都带到神的面前。今天诗篇的大卫一起带领我们一起甩锅在神的面前，把这些都甩给神，甩掉不要的都甩给神，因为神有爱。他的爱不但只是说我爱你而已，不但只是像我们一般人陪伴你而已，
他不只是说我在乎你，他除了在乎我们，他还有能力，他知道什么时候是对我们好，他要救我们一切的，只要我们向他祷告，他要垂听我们。什么时候祷告？都没关啦，随时都可以祷告。这个艺术啦，让到底来谈，我们一起来读来请。但是我要向上帝求帮助，上主一定会拯救我，无论早晨、中午、晚上，我要向他悲叹倾诉，他一定会垂听。我在战斗中面临大敌，他要带领我从战场上平安归来。阿们。我们可以知道那个场景呢，其实他现在是在逃难呢，但他有这样说：主啊，我公开了，我离系休息都可以祷告啦。24小时，主啊，你就在我里面，而且我祷告是有用的哦。我这个不是只是自我喊话，不是，因为从太古掌权的上帝，他一直听我们的祷告，而且他掌权，他要改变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一起来领受神他信实的神哦。我们怎么来信靠他？来，请。从太古掌权的上帝一定会听我，挫败他们，因为他们不肯改变，不敬畏上帝。我们的主不会让义人失败的。大卫这样说，我们一起来领受，请。把重担卸给上主，他一定扶持你，他绝不让义人失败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卫敢说神不让义人失败，因为他觉得他就是义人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是义人吗？阿们。所以神不会让我们失败的。把重担就甩锅吧，原文说就不甩给他，重重的甩给神吧。神要扶持你，扶持我，他绝不让你我失败，因为我们因信称义，我们就成为那义人，就是算为无罪。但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请不要只有停留在这里。我们因信称义60分而已，公卡拍谁？60分而已。我们神要跟我们算账，是我们要从60分到61、62、63。77、72、73，我们要成为那得胜的基督徒。因为在启示录里面，在末后的时代，耶稣还要再来，第二次再来的时候，谁要跟他一起？启示录说得胜的基督徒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得胜了吗？得胜的，我们才会跟神在那里哦。义人不会失败，但我们要按照神的心意。我们按照神的心意，我们来行。我们靠主，真的要靠主才能得胜。今天的诗歌说，主在我们前面，跟我们一起为我们征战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不是要去战人呐，我们是要去怎样？我们的心要越来越像神。所以好不好？我们要因信称义，使人信主。不止这样，我们要因信得胜。其实应该讲，我们要因信得胜利的胜，不只是成胜的胜哦。在许多事情上面，我们要学习越来越像神。所以至于我要一心信靠你。我们一起来读好吗？读这个我会觉得很爽，这样好，一起来，请。但上帝呀，你要把凶徒推入死坑，你要使骗子夭折。至于我，要一心信靠你。这不是我讲的哈，我没有这么坏，这样哈，不是。其实真实一点，我们很多的时候，我当然是告气的，你知道吗？哈，气噶哈，真的是。主啊，求你赦免，这些话我不应该说，因为耶稣说我们要祝福我们的仇敌。但我是读诗篇哈，我是读诗篇哈，是诗人讲的，我是读而已哈。心里就疏解啊。但主不要我们定睛在这些事，所以我们祝福我们的敌人的时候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不要对事神会管呐。我们祷告不要只有祷告事，真的，我们不用列清单，我们还没祷告，神都知道了。不要只有刚才说的那个压力，你不要只有祷告上面那个分子啊，
福利神知道，神哪有没有的？神都有福利，神都知道。我们要祷告的是，我们这个人是底盘，这个分母是我们要祷告的。我们要祷告，我们这个人要向神，我们要信靠神，是这个上面。至于我要一心信靠你，上面那些话，刚刚我说我不敢读的那些话是分子啊，那些交给神。我们要祷告不是这些事，因为是神比我们会做事，阿妹吗？神比我们更知道什么时间，阿妹吗？我们要的是这个人，我们祷告是祷告什么？不是列清单。哎，我没给你记多几行啊，没关系，神知道。你祷告错方向，神也知道，不会按照你心意说。主啊，我要来死啦，死也好啦。神不会按照你说的。但我们这个底盘，我们要信靠我们的神，使我们遇到怎么样子的压力，我们都可以来跟神一起承载。杨牧谷一牧师，我非常喜欢他，他其实一生很敬虔，但他遇到许多的苦难，所以人家就来质疑他。今天听迦南之声了吗？我们可以把为什么带到神面前，但请我们的心态不要是质疑，质疑是不相信。很多人质疑他说：“你不是牧师，你不是神学院的教授，你怎么会遇到这么多？是你是没有认真祷告有啦。”我们有没有常听到？你是不是你家里你有什么罪没有还没有认是吧？杨牧谷牧师说，信仰不是用来解释人生，而是用来承载人生。承载是刚才音乐牧师说的那个分母哦。那个分母跟分子如果是一条船，当然上面要小，下面越大，我们这艘船就越能承载。这艘船不怕这样，不怕风浪来，是吧？所以我们的信仰，神与我们同在，使我们即便我们能够解释，或不能解释我们人生。我常常讲，人生如果能解释，就不是人生了啦。人生有太多没有办法解释的啦。所以我们除了给我们神给我们经历过这一切，我们去数算神的这个足迹，我们可以知道我们怎么样引导我们前面，使我们前面的旅程，我们更能够承载神在我们身上要成就的，因为他就是让我们活出神在我们里面，我们有神的信心，我们就越能够稳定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现在正面对困境吗？就像大卫这高压的困境吗？困境是镜子还是窗口？困境就是我好像在那个黑夜地下室，我好像走不出去，好像在这个山洞里，永远都是黑的。我们有没有去台北坐过捷运，从台北坐到那个地下的？如果没有亮的地方，都是暗的，对不对？那个你面对外面的窗户，请问你看到的是什么？如果你黑那个隧道，你看到的是窗户还是镜子？如果你看到了捷运的那个窗户，你看到的就只有我，那么困境是镜子。但如果你看到这个困境是一个窗户，可以看到外面神给你应许，即便现在还在隧道里面，你都可以透过窗户，你可以看见神要带领从那人生黑夜、人生的那个长长的隧道里面，即将要出隧道，即将进入那个光明。镜子只看到我自己的困难，你会很苦。愿我们的生命，即便神给我们一扇窗啦，你有常常看到哈，去做捷运都是用那个窗在化妆的，对不对？再看有没有美丽的哈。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神已经给我们一扇窗，不要只有拿来当镜子，太可惜。神给我们一扇窗，我们应该拿来看到，用信心的眼光看见神给我们的出路，看见神给我们未来，看见神怎么样子来增强我们的这个自我的功能，因着信心加倍给我们，我们看见。上个礼拜天，世谦牧师的手机突然都坏掉了，一大早起来说：“哇，我手机坏掉。”到那一天还没有晚上的时候，变成我的手机变这样。
请问这可以用吗？请问是不是要重新开机？对吗？哈，可是这个荧幕怎么摸都没有启动，所以这个判断起来应该是怎样？荧幕坏掉，对不对？重新给它开机就好，对不对？但它就是不公，你怎么摸它，它都没有用，这样。请问要怎么办？我们家3个小孩马上 Google 大神说，哦，这个要强迫重新开机。叶牧师教大家哦，线上的大家就你又不用花钱，真的哈。先按大声，再按小声一下，然后再按那个关机，一直按着，不要放哦，不要放哦。有好不好？叮，不好。啊，不好，我很怕。我想要小孩说，万一让他没有电怎么办呢？就是整个就坏掉，所以就把它充电给它充着，你知道吗？都不敢动。隔一天我去做那个整脊治疗师，我就跟他讲不好意思，我刚刚要跟你讲，我晚3分钟到，结果这个手机坏掉了。他说你手机怎么坏掉？来，我来帮你整脊一下。所以说他也会帮手机整顿一下，这样哦。小 case 啦。我说我送修了呢。你跟他讲说先不要换那个，因为那个我打电话去问他说荧幕坏掉啦，因为荧幕怎么摸都没有动作，所以要换荧幕。换荧幕大概3000多块这样，3000多还可以啦哈，因为一台手机要好几个3000嘛哈。他说你跟他讲先不要换，你就让他怎样？哎呦，有人知道呀。对了，他说我们家我好几个客人都是这样，你让他没电，你让他，我说没电会死掉呢，那个手机会整个死掉，会没有做。他说放心，你就让他死吧，你就让他死吧。我怎么觉得这个在哪里有听到这句话？死就死吧，这样有没有好几次天？真的，我就让他死哦。到星期2中午的时候，他出现红的，就真的就完全没有电。以后我赶快再按一下，重新开机。叮咚，苹果出来了，咬一口的哦！哇，亲爱弟兄姐妹，困境有时候，如果我们不够死得不够彻底，我们会想到我们自己的办法，来到神面前。神不是叫你祷告以后2手空空好，就交给你，神迹奇事就发生，不是哦。我们想想大卫就好哦。大卫可是一路一直都很苦哦，他不是只有祷告什么都不做哦，他一边祷告一边寻求神，所以最后他被神说他是一个怎么样的人？阿们。合神心意就是主，你指示我赶快做；你指示我赶快做；我不会做，我赶快问你；我做错，赶快对不起。可千万不是只有祷告所以愿我们将祷告带到神的面前，用信心活出人生的乐章。我们祷告的根据在十字架上的耶稣基督，他带领我们，他使我们在十字架上有份，使我们死里要复活。因为在十字架上的耶稣，他已经死里复活，我们信他的要跟他一起复活。我们请起立唱这一首，虽然大家觉得是很新的歌，没有关系。如果可以一起哼，或者是歌词，用这个歌词来祷告。高高立起的十字架，父将我罪挂上，如今我们只要仰望他。高高立起的十字架，父将我罪挂上，从此以后只需仰望，追求得着释放。I am clean, I am clean。你是我灵魂的救恩，从今直到永远。拒绝恶者控告幻言，宣告我尽公义。我相信，我相信，
谢你赐给我新的生命。谢谢你在我过去的生命里，主啊，你主动的介入，即便我那时候还不相信你，即便那时候我不知道还在哪里，但主你早就定义，在我们还母胎的时候，主你就选召我们，那是因为我们不知道要悔改，我们不知道要来认你是我们天上的父。你的拯救一直都在，从太古，从过去、现在，甚至到未来。谢谢你在十字架上所成就的一切。父，你已经将我的罪刮上，从此以后我们只需要仰望你。谢谢你成为我们灵魂的救恩，我们要拒绝那些恶者对我们的控告跟谎言。主啊，我们相信你，我们相信你。主啊，我们相信你。主，我们在你的面前，主，你给我们怜悯跟恩典，你带领我们脱离羞耻跟捆绑，你无条件的爱使我们充满了盼望，即便我们现在还在长长的黑夜里。主啊，你透过我们人生的窗户，主啊，你让我们在困境当中，主，我们看见你与我们同在，看见你的引导，因为你就在我们的生命里。你有没有改变？你有没有离开我们？因为你是以马内利的主，你与我们同在。主，你与我们同行，我们就什么都行，只要是合你心意的。谢谢你这么爱我们，谢谢你在我们心痛的时候，谢谢你在我们慌乱的时候，谢谢你在我们有疑惑的时候，甚至有时候我们还质疑主你，但主你有赦罪之恩，只要我们愿意认错认罪，你给我们重新的机会。谢谢你应允我们，继续带领我们前面的路，使我们冲破困难，突破困难。你与我们同去，我们就什么都行，因为你与我们同行。我们这样祈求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阿们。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：海浪之中，我必不沉落；旷野之中，我必不迷落。这好像要唱快一点，对不对？这好像要已经死里复活吗？啊！海浪之中，我必不沉落；旷野之中，我必不迷路。不退缩，也不害怕；不动摇，也不放弃。因我深信你应许不改变。困难之中，我仍然赞美；疑惑之中，我仍然祷告。行在水面的信心，刚强壮胆的前进。我的生命在前面为我征战。哈利路亚！我们的主在我们前面为我们征战，我们都要成为一个得胜的基督徒。阿们。请坐。我们今天的礼拜就到这里，我们互道平安。我们线上的弟兄姐妹平安。